今天跟大家聊一聊腾讯曾经的第18号员工，创立了富途的李华，到底踩中了哪条监管红线？这是一个曾经靠腾讯股票早早实现财务自由的人，后来呢，李华又亲手打造了一家市值超过100亿美元的互联网券商。结果14年创业走到今天，一张18.5亿元人民币的监管罚单突然砸下，个人财富1天之内缩水数亿美元。这就是富途的创始人李华。而富途这一次出事，展现的是中国过去10几年一个非常特殊的财富通道正在被彻底的收紧。李华今年49岁，他的身上有一个很传奇的标签，这个标签就是腾讯第18号员工。1999年，腾讯还是一家名不见经传的小公司，李华是大学毕业生，本来有机会去华为、深圳发展银行，但是最后他选择了腾讯，成为腾讯招进来的第1名应届毕业生。李华参与过 QQ 早期产品和技术工作，后来做到腾讯创新中心负责人。更重要的是，李华他赶上了腾讯最值钱的年代。腾讯在2004年香港上市，李华手里的早期股票让他迅速积累财富，到了30多岁，他其实已经没有太大的经济压力。但是李华发现他的生活中有一个痛点，就是他自己炒港股、炒美股的时候，他发现传统的券商特别难用，手续费高就不提了，系统还很慢，体验也是相当的差。于是在2012年，李华拿出大约500万美元自己的钱来创业，他想做一个中国版的嘉信理财，这就是富途的开始。李华的想法非常的互联网，那毕竟他是出身互联网公司的，他想把原来只有专业投资者和富人才方便使用的股票交易，通过手机和互联网做得更简单、更便宜。而李华也恰恰赶上了一个黄金时代，越来越多的中国互联网公司去香港、美国上市，腾讯、阿里这些公司产生了一大批拿着股票期权的新富人群。与此同时，中国内地越来越多人想买港股和美股，而富途恰好站在这几股浪潮的交叉点。腾讯后来也投资了富途。2019年，富途在美国纳斯达克上市。与此同时，他还发展出一项特别赚钱的业务，就是替中国科技公司的员工管理股票期权，帮公司上市，同时把这些富裕的员工转成自己的投资客户。2019年，阿里巴巴回香港上市，富途也参与向客户销售股票。到后来，富途服务的就不只是普通的股民了，他甚至开始替超高净值客户管理财富，建立家族办公室。2021年，富途自己说的非常直接，他说他主要服务的是中国新兴富裕人群。现在这句话回头看特别的关键，因为富途真正踩中的监管矛盾就藏在这里。中国是一直有资本管制的，普通的居民原则上不能随便把人民币换成美元，然后你拿这个钱跑去美国炒股买房地产是不行的。你的个人每人每年5万美元的换汇额度，黑纸白字说明要用来旅游、留学、商务等经常项目。这个5万美元不是让你自由投资海外券商的，不是让你投资海外证券的。但过去很多年存在一个现实中的灰色空间，一些中国大陆的居民去香港开账户，或通过香港互联网券商开账户之后，再想办法把钱转出去买港股、美股。像富途、老虎证券这些互联网券商就在这个市场里迅速做大。问题却是富途拥有香港、美国等地方的证券牌照，却没有中国内地的证券业务牌照。那你通过互联网向中国大陆的客户提供港美股交易，到底算不算在中国境内经营证券业务呢？过去很长时间这是个灰色地带，而这个灰色地带的边界没有被堵死，但监管态度后来越来越明确。从2022年年底，中国证券部门就公开指出富途老虎证券存在未经批准面向境内投资者开展跨境证券业务的问题。随后富途停止接受新的中国大陆的客户，应用也从中国内地的应用商店下架，但监管认为问题并没有到此结束。在今年5月，2026年的5月，中国证监部门进一步采取行动，认定相关机构未经核准在中国境内开展证券、公募基金销售等业务。富途面临的罚没金额大约是18.5亿元人民币，李华个人被罚125万元左右。
消息一出，大家可能都记得，富途的股价在1天之内一度跌幅超过30%，李华的个人财富也跟着蒸发了数亿美元。更麻烦的是，事情还传到了美国，因为目前已有投资者在纽约起诉富途、李华等公司高管，认为公司过去没有充分披露中国监管风险。当然了，这起案件目前只是诉讼阶段，相关责任并没有经过法院认定，所以现在的李华可能正经历着创业以来最大的一场危机。但是富途并没有被彻底打垮。截止到今年3月底，公司曾经披露过，中国大陆的客户账户只占客户资产大约17%，贡献收入约20%。换句话说，富途其实已经在几年前就开始提前撤退，他把主要增长方向转向了香港、新加坡、美国、日本、马来西亚和澳大利亚。他在海外，他不叫富途，他叫 Momo。现在富途甚至说，在香港每2个成年人里就有1个是他的用户。所以这场监管风暴最终会不会重创富途啊？很难说。但是我们更愿意去讲一讲李华的故事，因为李华的故事非常具有代表性。他是不靠房地产，也不靠传统金融关系起家的，他是一个程序员，所以他的故事我觉得很能代表中国的一批人。李华是用互联网技术把传统券商重新做了一遍，他创造巨大商业价值的地方，恰好位于一个极其敏感的领域，就是钱能不能自由跨境。对于用户来说，富途解决的是我怎么方便买美股，但是对于监管层来说，他们看到富途看到的是背后另外一个问题，因为中国居民的钱为何可以如此方便的流向海外资产？从这个角度来看，富途今天撞上的就不仅是一张证券牌照的问题，它是不得不面对中国近年来最重大的政策变化，资本跨境越来越严格，海外富人的海外资产越来越透明，离岸财富安排受到更多审视，而普通居民投资海外也越来越被要求走官方批准的渠道。这就让李华的故事有了一种非常典型的中国互联网色彩。10几年前，创业者发现一个传统规则还没有覆盖的新兴市场，可以先把产品做出来，把用户抢下来，再慢慢解决合规问题。那个年代有一个大家很熟悉的形容，叫做先发展再规范。但是今天，尤其碰到金融行业，这套玩法是越来越行不通了。富途的故事，它不是一个创业英雄的失败，而是富途它崛起的这个时代的结束。李华用14年的时间证明，互联网确实可以重新发明证券公司。但是现在李华不得不回答这样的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中国已经重新收紧了资金跨境的闸门，那么你是一个靠连接中国财富和全球市场成立起来的公司，一家券商，你还能不能找到下一个增长叙事呢？你是成于中国的跨境炒股，但是你会不会败于中国跨境炒股的大门关上？这是李华要回答的问题。我们今天就简单跟大家聊一聊李华的故事。这个腾讯第18号员工，他的创业也是展现的是腾讯的互联网思维。感谢大家的关注，我们下期视频再和各位见面。